歡迎大家嚟到 Office Pro， 唔好忘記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咁樣就可以第一時間收到我哋嘅更新。Canva 透明文字效果2。Canva 中製作透明文字效果，除咗之前介紹嘅方法，今日介紹另一方法去做，係元素打入 Splatter， 選擇你鍾意嘅，再打入 Curve Brush， 選擇合適嘅，改為白色，打入文字，字體顏色為黑色，選擇字體大小，調整位置，下載成 PNG。新一頁中係元素，揾你想要嘅相片。係應用程式打入 Blend Image。Bottom Layer 選擇底部嘅相片。Top Layer 就會入之前做好嘅文字檔。Blend Mode 選擇 Screen。再按 Add to Design。希望今日嘅介紹幫到大家，記得 Like and share.